喂，你好，给我来100块钱的撞膜可以吗？要100块钱了啊，对，好嘞。要个整个的是吧？啊，要整个的。好嘞，好嘞，谢谢谢谢。好，我给你做哈。好嘞。啊，擦一下手。因为我找你钱了。啊，这洗好的手套。哎呀，这干净又卫生的环节特别棒。我们看这个撞膜是怎么做的？这是牛肉膜还是撞膜？牛肉撞膜。牛肉撞膜。对对对。啊。这100块钱的能做个多大的？15一斤，100块钱也就是7斤不到。啊，7斤不到。对。哦，我们看看。哎呦，这是那个牛肉馅是吧？对，牛肉粉条馅。哦，太棒了。放下边吧。好嘞，我们看看这100块钱的大撞膜。啊，这感觉太棒了。回来我给你切开，你尝一下，特别好吃，特别香。只要吃过刚出锅的，就没有说不好吃的。是吧？嗯，对。小姐姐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结婚了没有？结婚了。哦，结婚了啊！结婚10几年了。哦，真假的？你这么早就结婚了？20结的婚。啊，你是哪年的？我是19年了。啊。哎不，90年了呀！我都不管不，你要问我多大了，我会说；你问我几零年了，不会算。啊，你是90年的。90，但是我比90大1岁。啊，你比90大1岁啊？哦。32岁。哦。好了，没有机会了啊。我们看100块钱大撞膜，要擀一擀是吧？对。做一个这个撞膜需要多长时间？要是我快的做的话，几分钟就做出来了。啊，几分钟就做出来了。对，得5、6分钟。啊，5、6分钟。哇。对，因为得擀这个皮儿，这个皮儿你不擀好的话，一会儿它会露馅。哦。咱这个面是发面还是？这个是半发面。半发面。对。啊，还要醒发是吧？一会儿对。你要是现和的面，它没有韧性。哦，是这样。对。哇，这太棒了。这要擀成椭圆形吗？对，一边这边太薄一些，这边宽一些。啊，这边薄一些，这边宽。因为这个卷起来的话，这样面皮少一些。哦，是这样。哇，漂亮。你待会儿带走不用切开，能散。啊，你不用切开。对，你回去那个大饼你拿回去，你想吃的时候也可以再加热。好嘞。用电面铛加热还方便。好嘞，谢谢您。哎呀，擀这么大。好嘞，我们看拿这个牛肉粉条馅儿是吧？你看这都是牛肉粉条，它一打碎你都看不出来。对，我们用的是什么牛肉啊？牛肉都是俺自己人宰的牛，然后给送来了。俺叔叔他给老家北家楼那边，他宰的牛，他对象去拉街。哦，哎呀，都是鲜牛肉，吃的还放心。哎呀，这么大，这太过瘾了。对，吃的更过瘾，因为里面是馅儿。里面就是有牛肉，有粉条，还有什么？有一点油。有一点油。牛油，对。牛油哈。对。哇，这是灵魂啊！因为牛肉一般就是啥体质的人都可以吃。对。有些羊肉了，它挑人，有的能吃不能吃的。是。这个不挑。牛肉也不发胖。对。哎呀，这小感觉。这么大，你要我得给你大大的馅儿，对吧？哎呀，太棒了！我也不敢给你太厚，我害怕你回到家扛不透的。对，美女老板娘绝对是加分项啊！撞膜漂亮，她比这个撞膜还漂亮。好嘞，我们看怎么做。从这头把它卷起来。要卷起来。卷起来摁出来以后，几乎你就看不出来里边有皮了。一般就是看不出来。哎呀，这个大馍太棒了。我害怕要是不给你切了的话，你能带走吗？能大？这包起来跟个大枕头似的。特别大。
因为咱这个面皮就1斤几两啊。剩下的都是馅儿，其余全是馅儿。对对，有馅儿才好吃嘛。对呀。全是面皮不好吃。还有的特别喜欢吃面皮的，这个皮儿它淋上里边的馅汁儿特别酥还好吃。是，你一天能做这么多少个呀？不一定啊。有的时候人多了都做大点儿，人少了少做些。这有绣边。对，绣边把这个边包上。哎呀，你看干的特别认真哈，一丝不苟。干干净净、利利索索的，壮模。一般年轻人干活还是比有年纪的人稍微干净一些，对，注意一些。哎呀，漂亮！虽然有些人给评论了，说我不戴卫生帽，其实这个没必要戴卫生帽。你做一个模都不用一直在做。我做一个模的话，就是都等着这个卖完，然后再撕下一个，几分钟就搞定了。咱给家里做饭也不可能天天戴这个帽子做饭。对。注意点，自己知道都行。哎呀，太漂亮了！好嘞，这把边儿都修好。对，多余的面去掉它。那周末干上班了？你看表吗？回来给我发。要压一压。对。找你买那个给我称个我看那个地方那个油。这个馅特别多。对。比那个厚。是从外地专业来专门来。我是从青岛专门来找你的。啥面呢？我来请你吃饭去吧。哎呀，是吗？这玩会儿再走。可以啊。今天不回去了吧？不回去。今天不回去。那乖。你都喜欢吃什么？除了你家壮馍，你还喜欢吃什么？我啥都喜欢吃。啥都喜欢吃。我不挑食，吃啥都行。能吃饱就行。是。你能喝多少啊？喝不多，3瓶，就只能喝3瓶。但是我1年2年的也不喝一次酒，硬喝能喝，但是没喝过酒。这样一天到晚的干活也没有时间去喝酒。对。还得看孩子，晚上下班了得看孩子。我们看看这壮馍，过来烙壮馍。哎呀，看看，放在这大锅里。这个需要烙多久啊，小姐姐？这个需要半个小时。需要烙半小时。对，夏天的时候25分钟就行，现在得半个小时。冷了。对。哎呀，这小感觉，这么大一个哈，100块钱啊！这是超值啊！这你也得吃10几个人。是。对。我觉得我一个人就能吃一半，我特别能吃啊。你吃不了。真假的？吃了一半我不要钱了。是吗？你吃不了，因为这个东西你看着它小然后你切么大一块你都吃饱了。对，因为它有这个厚度，你知道吧？它对，是。一吃可当饱了。对，你看这边弄完以后，这边小姐姐开始拾掇卫生。哎呀，绝对干净又卫生。面条呢给细粉分开。这个是什么？这是那个我从那个面皮上揪下来的，你忘多余的那些它上面沾的细粉都弄掉。细粉。对，粉条。对。就是粉条，就是细粉。我们这都叫细粉，外地人都叫粉条。对。这是地瓜粉条还是？对，都是地瓜粉条。地瓜粉条。都是这种乡里边的那种人自己弄的。粉条。粉条咱家都不用弄的，全部都是这种大的好的，没有碎粉条。对，全是手工的是吧？对，手工的，然后都是自己烫好再切的。没有一点点碎的。太棒了。碎的那种粉条你知道吧？牙碜。发毛发大发毛。对。哎呀，这小感觉。好嘞。把面收回来。哎呀，这边开始搞卫生。你呢？抢一抢。
太棒了。这你还不往不放着了哈？嗯，你看，每个细节都要打扫干净。这是做完一个撞模的，我要翻模了。好，这要翻模了。对。好嘞。哇，你这大刀这么大呀？我大刀就大一些。哦，这是专门切撞模的大刀吗？对，专门是翻模用。啊，专门翻模用的，这是。好嘞。哇，好了。这个大一些。好，哎呀，这大壮模。金黄色。金黄的哈，太漂亮了。你一会儿也可以先吃这个。好嘞。美女啊，你一天能卖多少个壮模？现在不一定，有的时候生意好得很嘞，一天卖70多个都有。啊，能卖多少钱？一个模100多，你算算呗。哦，能卖将近1万块钱。对对对。哇，这可以，这可以。生意不好的时候也得卖个4000多块钱，3000多块钱。啊，就卖30-40个模。对对对。哦。这也得分淡季旺季，啊，咱也不可能说天天都能好的生意啊。对。哎呀，你看你太讲卫生了，边干活边清理。我把这台子码一下。哎呀，太棒了你。我挂上来，哦，熟了。哎呀，撞模出锅了，我们看看。哎呀，要拿手转一转。啊，这是专门出模的2个大刀。哇，啊，小姐姐你好有劲啊！哎呀，练出来的，毅力特别厉害。哎呀，这大模太棒了。啊，这边这个模要转一转。我把这个模换这个锅。啊，要换这个锅。好嘞。这个锅稍微有一点点油。哦。是没有一点。对。这个模还得烙多久啊？这个模10来分钟。啊，要烙10来分钟。对。啊。哎呀，漂亮！这个超级大号的牛肉馅饼 ，Plus 版。再炕上。啊，这个烙叫炕嘛？这个炕模。对，炕模。啊，这有炕。啊，又学习一招。啊，这边要切一切是吧？你。哎呀，这感觉太棒了！你看一下这里边的馅。哎呀，漂亮！太棒了！特别香，嘴里边都是那种香而不腻的感觉。对。特别酥。是啊，哇，太有感觉了哈！哎呀，我们看看我们的大模哈，翻个面，哇，美女你好有力气啊！这个模我都拿不动。我现在都练出来了。啊，练出来了。这个刀1只刀2斤7两。哦。然后再加上模，都得10来斤。哎呀，你太厉害了！我现在比你有劲了。这个还要烙多久啊？快了。啊，快了哈！我们这个模要出锅了。哇，你看这感觉，太棒了！切开看看。好嘞。咱这个刀用多长时间了？这个刀付费传下来的。啊。咱这个刀卖吗？这不卖。哦。这可是饭馆啊，没有刀砸的价。对。都选中俺家的大刀了。哎呀，这大刀太棒了！这是自己做的吗？这个大刀？这个大刀是定制的。啊，定制的。之前他定制的。哦。我给你直接放里面。好嘞。哎呀，我这100块钱大壮模。我给你做的多。啊，谢谢你。一点你能原谅。哎呀。你这个壮模漂亮，比这个壮模还漂亮，太棒了。这个牛肉模现在是你看见吗？124。是，对，我就特意多给你做些。谢谢你，好嘞。好。谁吃谁知道，爆蘸。